神像诡异，作者白日放歌，演播穆思维、墨玉千家独家出品。71集。您的意思是说，前两天我的车子刹车失灵，是我大哥派人弄的？张凡并没有回答，而于德林的脸上则是出现了一副思索之色，想起他刹车那一天一系列碰巧的事情，而后不自觉地点头。下一刻，于德林再次把目光投向张凡，不过这次他看向张凡的目光却是变得更加的虔诚，更加的幸福了。和张凡交谈了这么久，张凡虽然没说两句话，但是却是句句针针见血。那张先生，我就只有死路一条了吗？这倒不是，只要你哥哥还有足够威胁你生命的能力，那你就只能走这条路。如果你哥哥没有，那你就可以安然地活下去了。那也就是说，我和我哥之间这场斗争是无法避免了。可以这么说，不过你和你哥如何争斗，这事儿想必就不用我教了吧。好的，我懂了，张先生。于德林说罢，便拿起挎包来，从里面掏出一个黑色的塑料袋来。那黑色袋子方方正正，看样子应当有20万左右。张先生，一点小小心意不成敬意啊。于德林把那黑色塑料袋子推到张凡的面前。20万，对于张凡的确是颇有吸引力的。但再有吸引力，他也需要遵循爷爷的意思。张凡把那黑色袋子打开，从里面拿出一沓钱来，揣进了怀里，把剩余的又推回到于德林的面前。于先生，我只拿10000，你的心意我领了，剩下的钱你还是拿回去吧。这样吧，张先生，您把您的银行卡号给我一下。于德林看了一眼面前的黑色袋子，有些尴尬地笑道，于先生，你误会了，我不是嫌钱少，而是我有我的规矩。这是真的吗，张先生？林建民先生也同样知道我这个规矩。哦，那既然这样，我就不为难张先生了。于德林也没有再客气了，把那黑色袋子又收回包里。高人一般都是有自己的个性的，也不能强迫的。张先生，那我就不打扰您了，公司里面还有一些事情需要我处理，等有时间了我再请您吃饭。去吧，有时间再聊。另外，如果于先生碰到过不去的坎儿，可以给我打电话的。哦，那就太谢谢张先生了。于德林顿时满脸感激，而后也不再逗留，便离开了咖啡馆，向电梯的方向去了。张凡看着他的背影，若有所思，重重地叹息了一声。但愿于德林的哥哥别再做那样丧心病狂的事吧。于德林的兄弟宫主凶的位置，有着一缕血红色的气息乱绕，而这气息是一把利剑的形状，所以张凡才会说出曹植的那句诗来。另外，这气息利剑的剑尖延伸出了一条红线来，直抵于德林的极恶宫，而于德林的极恶宫上正是有着一道眉纹。所谓眉纹，便是人经历灾难之后所留下的纹路。眉纹分为两种，大的灾难为竖向眉纹，小的灾难为横向眉纹。竖向眉纹会跟随人一辈子，横向眉纹在极恶宫会停留时间1个月。于德林的眉纹正是横向的，再结合他的面相，张凡便说出了于德林刚刚经历过一次他哥的陷害。而张凡也不仅是只看出了那些，还看出了一些别的东西，不过那些东西从现在于德林的脸上面相来看是有可能发生的，但并非是必然。张凡在5楼包间里看到于德林的时候，是想把这些东西一并告诉他的，这也是他没有在包间里面
当众说出的原因，但后来他思来想去，还是决定先不要告诉于德林了，因为他还想给这哥俩留下最后的一条路来。喝完咖啡，张凡便回学校了，刚进宿舍门便看到了一道熟悉的身影，欧阳老头。那天张凡离开宾馆，解决完秦风的事情，曾去学校对面的宾馆里找过欧阳老头，服务员却说欧阳老头已经离店了，张凡也并没有欧阳老头的手机号码，所以就没有再找他。而张凡也知道，那老家伙只要有事情不用自己找他，他一定会上门来找自己的。此时的欧阳老头依旧是之前的那一身打扮，一身布衣，戴着一个小眼镜，不过经历过这段日子的修养，他的精神倒是好得多了。老头来了。欧阳老头往张凡的身边凑了凑，使劲地吸了一下鼻子。哎呀，你小子喝的酒可是好酒啊。张凡笑了，林建民这次感谢宴那请的酒怎么可能会差得了呢？说吧，有什么事啊？张凡从桌上拿起一个苹果来，咬了一口，便往床上一躺。没什么事儿，你都请我喝了两顿酒了，今天过来啊，我是想请你喝一顿酒。哼，虚伪。哎呀，那行，那我就不虚伪了，我过来啊，是找你帮忙的。有什么事啊？说吧。城郊有户人家闹了邪祟，我这道行他不是没你强吗？我找你过来给我帮帮忙。以你的本事，普通邪祟根本奈何不了你，也用不着我帮忙啊。哎呀，这不是因为咱们上次碰到的那个青山阴鬼实力太强吗？把我重伤了，而且还让我开启了多次的堪舆眼，超过了我身体的负荷。我这虽然休息了一周啊，但是毕竟岁数大了，没有你年轻力壮啊，这一周的时间你能恢复得了，可我却不行了。想必你从我的面相上也能看得出来，我现在还有伤在身呢。说到这里，欧阳老头把墨镜摘了下来，把整张脸凑到张凡的面前。要是不信啊，你自己看。张凡看了一眼，欧阳老头极恶宫的位置的确是黑气凝聚，他那伤也的确是还没好呢。城郊这户人家是那种人拖人拖过来的，他们家还比较着急，让我尽快的赶过去。我这有伤在身呢，没辙，只能过来找你。我不能拒绝啊，若是能拒绝，那就砸了我的招牌了，那我以后还怎么讨生活呀？我可不像你呀，还年富力强，不干这个还能干别的。说着，欧阳老头居然是还装起了委屈了。本集播讲完毕，感谢你的收听，喜欢的话请记得点赞留言。